10几块钱在广东海边租的海景房，我是如何一个人在这荒郊野岭的海边生活的？说实在的啊，这种房租极其便宜的地方，通常都是荒无人烟的。但是你们还别说，对于我这种喜欢安静的人来说，这种地方还真的挺爽的。自从来了这儿，每天起床基本上都已经到了中午12点，因为这边的人实在是太少了，很安静，所以基本没有什么东西能够吵醒你。而且我租这个房子，别看便宜，才10几块钱一天，但是呢，家具家电还是很齐全的，冰箱、电视、洗衣机一应俱全。但是有优点就有缺点，这个地方最大的问题就是饮食、购物。我住这里呢，社区还是比较大的，但是餐饮店真的非常的少。我粗略的统计了一下啊，这个社区里的餐饮店一共不超过5家，其中还有几家海鲜大排档。如果你不会做饭，就想依靠楼下的这种餐厅的话，那吃饭真的就得凭运气了。像我这种比较懒起得晚的人来说的话，通常都是没有早饭吃，我一般都是头一天的晚上会去小超市里买几个面包回来作为储备粮。我看还有很多朋友在评论区底下留言啊，说这个地方快递方不方便。我住这儿呢，快递不是特别方便，只有少数的快递能够送货上门，剩下的快递呢都要去附近的村子里。如果去村子里的话，那就远了，来回一趟基本上也在3-4公里左右。所以我强烈推荐大家，如果想去这种空城度假区，最好是开车去，因为有车的话真的是要方便不少。除了饮食和购物以外啊，我觉得在这种空城度假区里，剩下的全是优点。就比如说景区里的海边永远都是人山人海，但是在我这地方可就不同了，一个人纵享整片沙滩，没什么事儿的时候看个日出看个夕阳啊，绝美。再加上人少啊，所以沙滩边上特别的干净。有句话说得好啊，蛋糕它就是这么大，分享的人少，那你吃的自然就多。